欢迎来到我们的健康生活频道，这里是专属于关心身体、注重养生的你。我们每天都会分享实用又科学的健康知识，从饮食控糖、养肝护心，到改善睡眠、增强免疫力，让你在繁忙生活中也能轻松照顾好自己。我们坚持以温和、真实、易懂的方式，带你了解身体的信号，远离疾病困扰。无论你是想减重、调理三高，还是单纯想养成更好的生活习惯，这里都能找到适合你的方法。订阅我们，让健康成为一种生活态度。从今天开始，好好爱自己。在日常生活中，很多人把咳嗽当成小毛病，觉得只是感冒后的余症、天气变化的反应，或者烟抽多了、喉咙干了就会咳两声。但你知道吗？有时候星星咳嗽并不是喉咙的问题，而是肺在求救。尤其当咳嗽持续超过2周以上，夜间频繁发作，甚至伴有胸闷、气短、痰多等症状时，就要格外警惕了。这可能是肺部健康出现了隐忧。肺是人体最沉默的器官之一，它没有明显的痛觉神经，就算出现病变，往往不会立刻让你感到疼痛。咳嗽正是它表达不适、发出危险信号的唯一方式。医学上，长期咳嗽可分为感染性和非感染性两种，前者可能与支气管炎、肺炎、肺结核等疾病有关，后者则可能源于过敏性哮喘、慢性阻塞性肺病，甚至是早期肺癌。换句话说，咳嗽不止，背后往往藏着一连串被忽视的危险因子。尤其在现代都市生活中，空气污染、二手烟、久坐少动、作息紊乱、长期熬夜等不良习惯正在悄悄侵蚀我们的肺。很多人白天没什么感觉，一到夜晚或清晨就开始干咳、痰多、气短。这并不是天气冷或体质虚，而是肺部在提醒你，我已经喘不过气了。值得注意的是，有些咳嗽看似普通，却暗藏杀机。例如久咳不愈，常被误诊为慢性支气管炎，但实际上可能是肺结节或肺癌的早期表现。还有的人在清晨咳出带血丝的痰，却以为是上火或喉咙破了。也有人夜里总被咳醒，却以为是过敏。等到真正确诊时，往往已经错过最佳治疗时机。中医认为，肺主一身之气，若肺气受损，整个人都会感到疲倦、乏力，声音沙哑，面色无华。肺就像一面镜子，映照出你身体的健康状态和生活方式。一个人的咳嗽频率、痰的颜色、气息的长短，都是肺功能的真实写照。所以，不要再忽视那些看似无关紧要的咳嗽。每天咳嗽不止，不仅是身体的不适，更是肺在呼喊，我需要你关注我。及时找出原因，改善生活习惯，定期检查肺部功能，才是保护呼吸健康的关键。毕竟，能顺畅的呼吸，是一个人最朴实却最珍贵的幸福。1. 长期咳嗽不是小事，肺在用咳嗽求救。咳嗽是身体最常见的反应之一，却往往被人们忽视。事实上，它并不是单纯的喉咙发炎，而是肺部在喊救命。肺是一个极其敏感的器官，当灰尘、病毒、细菌或烟雾进入呼吸道时，身体会通过咳嗽将异物排出。这本是一种保护机制。然而，当咳嗽变成一种长期状态，持续2周以上，或频繁夜咳、晨咳时，就说明肺已经出现了实质性问题。医学上，长期咳嗽可分为干咳与湿咳2种。干咳多与支气管炎、肺部过敏或早期肺癌有关，湿咳则提示体内痰湿较重，可能源自感染、慢性阻塞性肺病等问题。如果咳嗽伴随胸闷、气短、咳痰带血丝，就应尽快就医检查，排除肺结节或肿瘤的可能。中医也认为，肺主一身之气，开窍于鼻，表现在皮毛。若肺气受损，不仅咳嗽频繁，还会出现声音沙哑、鼻塞、皮肤干燥等表现。
很多人咳嗽时只是随意吃点止咳药，却忽略了根本原因在于肺功能虚弱。当身体长期用咳嗽表达不适，而我们依旧忽视它时，肺就会在沉默中逐渐被损害。咳嗽不是病，它是病的信号。听懂身体的求救声，才是避免更大伤害的第一步。2. 现代人肺子脏了，生活习惯是最大元凶。在现代社会中，越来越多的人长期处于慢性咳嗽的状态，尤其是上班族。表面上他们看似健康，其实肺早已脏了。造成这种情况的罪魁祸首不是疾病，而是日积月累的不良生活方式。每天坐在电脑前10几个小时，呼吸着空调循环的空气，早上赶地铁吸入尾气，晚上加班抽几根烟，外卖油腻，睡眠不足，压力过大，这一切都在无形中侵蚀我们的肺。空气中的 PM2.5、二手烟、灰尘颗粒都会粘附在支气管壁上，使肺泡逐渐失去弹性。时间一长，咳嗽、气短、嗓子干、喉咙痒等问题接踵而至。中医讲，肺喜润而恶燥，但现代人普遍饮食重油重盐，缺乏水分补充，使得肺部更易干燥受损。加上长期缺乏运动，肺活量下降，身体的新陈代谢速度减慢，废气与毒素排不出去，咳嗽自然反复。肺就像一块海绵，当它被污染、被挤压太久，功能自然会退化。想要恢复健康，首先要远离烟酒与灰尘，保持室内空气流通。其次，要多吃润肺食物，如雪梨、银耳、百合、莲子等。再者，适当运动，早睡早起，给肺一个呼吸的机会。别等到咳嗽成了习惯，才意识到是生活在掏空你的肺。3. 早发现，早调养，让肺重新呼吸健康空气。很多人以为咳嗽拖一拖就会好，结果拖着拖着，肺功能就真的坏了。其实，任何一种持续的咳嗽都值得被重视。医学研究表明，长期咳嗽是多种肺部疾病的早期表现，包括肺结核、慢性阻塞性肺病，甚至肺癌。早期发现、早期治疗是保护肺部的关键。现代医学建议，若咳嗽超过3周仍未好转，必须就医做胸片或 CT 检查，以排除严重疾病。尤其是中老年人、吸烟者、长期接触粉尘或油烟的人群，更要定期体检。除了医学治疗，生活中的调养同样重要。中医提倡养肺先养气，通过呼吸训练、饮食调理与情绪平衡来修复肺气。日常可以多吃滋阴润肺的食物，如川贝炖雪梨、银耳百合汤、枸杞百合粥，避免辛辣油炸食物，减少对呼吸道的刺激。保持规律作息，早睡早起，也有助于肺部恢复。此外，深呼吸训练是一种简单又有效的养肺方法。每天早晨打开窗户，缓缓吸气至肺底，再慢慢呼出。坚持一段时间，能显著增强肺活量与清洁能力。最重要的是，要保持愉快的心态。中医认为，悲伤伤肺，长期抑郁、焦虑会使肺气郁结，导致咳嗽难愈。健康的肺意味着自由的呼吸。当你能轻松吸入新鲜空气，不再咳嗽不止的那一刻，你会发现，真正的幸福其实就是能顺畅的呼吸。听懂身体的声音，才能守住生命的呼吸。咳嗽看似小事，却常常是身体最直接的警讯。很多人以为只是喉咙发炎、上火，随意买点止咳药就了事，但真正的危险往往就藏在这份疏忽中。肺不会说话，它不痛不痒，只会用咳嗽告诉你，我正在受伤。倘若你忽略了它的呼救，一场看似普通的咳嗽，可能正是肺结节、慢性支气管炎，甚至早期肺癌的信号。
生活中，太多人习惯带病工作，咳嗽拖了3个月还在撑，也有人怕麻烦，不敢检查，宁可吃止咳药糊弄过去。殊不知，止咳不等于治肺，药物可以暂时压制症状，却无法根除病因。真正的健康，从来不是忍过去，而是察觉到并行动起来。听懂身体的声音，才是对生命最深的尊重。肺是人一生中最忠诚的器官，它陪你呼吸每一口空气，过滤外界的尘埃与污染，却默默承受着压力、焦虑与疲惫。它不求回报，只希望你能稍微温柔一点，少抽几根烟，多喝几口水，少熬几个夜，多到户外走走，少些抱怨，多些深呼吸。哪怕只是每天10分钟的清晨呼吸练习，也是在为生命清灰除尘。中医讲，肺为娇脏，最怕寒，最怕燥，也最怕忽视。养肺不仅是为了防止咳嗽，更是为了守护你生命的能量源泉。肺气足，则精神旺，气色好，睡眠稳；肺气弱，则百病生，心易累，身易虚。你的呼吸就是你活着的证明。当你开始学会倾听咳嗽的背后，你会发现，身体早已在教你什么叫真正的自我照顾。所以，从今天开始，请不要再轻视每一次咳嗽，给肺一个机会，也给自己一份关爱。少一点烟雾，多一点清风；少一点冷漠，多一点体察。让肺能自由呼吸，也让生活重新充满氧气。记住，会呼吸的人，才真正懂得活着。健康不是一蹴而就的奇迹，而是日积月累的选择。希望通过我们的频道，你能学会与身体对话，懂得如何吃，如何动，如何养，让生活回归平衡与自在。无论你现在处在人生的哪个阶段，请相信，只要开始关注健康，一切都还来得及。感谢你的陪伴与支持，我们会持续为你带来最新最实用的健康知识。记得订阅频道，开启小铃铛，让我们一起在每一个日常里活得更轻盈，更有活力。